大家好，我是群主，欢迎来到我的参数分析节目。小米最新发布了一款比较高端的大屏手机，小米17 Max。它之前出的那个叫小米17 Pro Max， 背面有个小屏幕啊，这个东西千万不要搞混了。那你可以把这一款理解为是小米17的 Plus 版本，但是它的名字叫 Max，你这么理解就行了。那很多人其实不喜欢 Pro Max 那个背屏，因为实用程度并不高，对吧？然后呢，可能有些人还看不上红米这个等级，所以说像这种小米17 Max 这个产品，可能有很多使用党是倾向于这么一个机器的。然后我看了一下它的配置呢，其实也是比较均衡的啊。然后首先我们还是先过一下外观，3个颜色哈，倒是比较简约清爽了，没有特别花哨的。那么大家可能会注意到这个像素黑色啊，这个黑色有点像它之前的那个 15S 搭载玄界芯片那个，它那个贝壳大概也是这种纹理啊。然后呢，它们的材质是略有不同，白色和蓝色呢用的是玻璃，就是磨砂玻璃，不太容易留指纹那种工艺啊，比较好的。但是重量会稍微重一点啊，大家可以看到225克了。然后黑色呢，它用的是玻纤，背板会更轻一些，轻薄一点啊，但是呢，它的质感肯定是不如玻璃的那种手感了。当然了，如果你带壳呢，可能也就差不多了，带壳可能影响都不大。但是如果是裸机使用的话，其实白色和蓝色上手的质感会更好一些。但是黑色的玻纤它做了一点这种纹理，是吗？就是也会提升它的质感。如果你想要小米17 Max 里面最轻薄的那一款，你就选这个黑色啊。但如果你追求玻璃的质感，你就只能选白色和蓝色，黑色是只有玻纤的材质的。那整体来说呢，算是一个比较大的机器，不是那种极致纤薄的那种产品。我们能看到它的宽度也是来到了 77.6 毫米，单手握着确实是有点撑了啊，属于一个体积比较大的一个尺寸。单手打字，除了有的男生手特别大的啊，他能够打字，那么一般人可能都需要双手来打了啊，单手打字是太吃力的啊。然后这个金属的中框呢，它其实也采用了磨砂的工艺，都是那种不容易沾染指纹的这样的工艺啊，无论是背面还是中框都不容易沾染指纹。那么这个工艺我个人是比较喜欢的，有的人喜欢亮面的，因为有金属的光泽；有的人喜欢这种磨砂的，不沾指纹、不沾手汗那种感觉啊。但是还是那句话啊，其实大部分的人还是用它带壳子用的啊。好，接着往下看，外观就说到这里啊。那么这里呢，每次都要表扬一下啊，无论是它的高端产品还是中低端的小米的、红米的，它都会给这样一张示意图啊，就告诉大家一些按键和有一些配置都会在这里体现出来。比如说这个手机它是有一个比较旗舰级别的4麦克风这样的一个配置，那么在你录像录音的时候呢，会有更好的收音表现啊，上下麦克风，然后背面这里摄像头这个位置还有麦克风啊，然后底部就有2个麦克风，所以它整体来说是个4麦的这样一个配置，尤其是在录像的时候，它的收音表现会更好一些。然后说一下，这里有个 USB Type-C 接口啊，这个 C 口呢其实是 USB 3的速率，5G 的啊，不是特别高的，但是呢它的那个线材用的是 USB 2。如果说你要支持 USB 3.0 的速率呢，你需要单独买支持 USB 3的线啊，这个还是要提醒一下的，我就不多说了。那么外观的示意图就看到这里啊。好，说一下核心配置，首先是屏幕依然用了超级像素啊，就是华星光电 M10 的材料。那么它更新了材料之后，这个超级像素在比较清晰的同时，能够比之前的老产品啊，比如说小米15那一代的、小米14那一代那些产品要更加省电啊，也就是说它的功耗和清晰度做的还是比较平衡啊，做的还是比较好的。那我觉得超级像素这个技术呢，属于小米和华星光电联合开发出来一个比较好的一项技术啊，主要是清晰度确实是很多人觉得很不错的啊。虽然说它看分辨率的数据呢，只有这个所谓 1.5K 这样一个水平，但是呢它清晰度是做的很高的，而且呢它的功耗也就是 1.5K 这样的一个功耗，确实是耗电量相比于小米的老旗舰那些机器啊是要好很多的，啊，那么这一点还是要给予表扬。然后呢，前后也支持到一个双光感啊，自动感应环境光、色温什么的。刷新率呢 LTPO 最高120赫兹，触控采样率最高300赫兹啊，在有一些游戏的场景下可以达到这样的一个水平。那么整体来说呢，我觉得它是一个比较旗舰的一个配置，应该是 Pro Max 同款了，而且它也支持这个全屏的息屏长显功能啊，也是有的。而且因为用这个超级像素这一代的材料呢，亮度也会更高一些，而且它还有这个 OLED 原偏正框啊，原偏正框是带一点护眼功能的啊。然后这里正面的屏下超声波指纹解锁，整体来说就是一个小米旗舰级别的屏幕啊。虽然它不是 Pro Max， 它只是一个标准版的 Plus 版本啊，但是它的屏幕素质是非常不错的，而且支持小米设备的多屏同色啊，专业原色调教，也就是它的色准做的还是不错的。而且比如说你用的是小米平板，加上这个小米手机，甚至有小米笔记本、红米笔记本啊，那么它之间有一个比较统一的色彩显示，我觉得这一点是它做的比较早的啊，有很早就做这个功能啊，别的厂商现在还在跟进当中。
所以说我不止一次在节目中提到啊，米家生态啊，现在就是小米设备最大的一个优势啊。如果你用的是其他的小米的产品，跟小米的手机能产生比较好的联动啊，然后这个屏幕的显示效果上也是不错的，然后表面也覆盖了纳米微晶玻璃啊，它起的名字叫龙晶玻璃，出厂会有一个简易的啊，就是屏幕保护膜，出厂会贴在手机上啊，你不需要也可以撕自己换钢化膜，如果你说你觉得留着就先贴着都是可以的。然后这个3500尼特的亮度呢，这种峰值亮度大家随便参考一下就行了，这就属于文字游戏了，实际上呢就是1000多啊，在户外的阳光照射下，其实也就是1000多尼特这样一个亮度，能够看清楚吧，但是在市面上跟别的手机有一些旗舰高端手机去比的话，它的亮度可能还不是特别的高啊，但是也能够看清楚屏幕显示的内容，也不怕外面的大太阳，整体来说比较令人满意吧，比较令人满意。而且它这个超级像素呢，420的 PPI 呢折损也不是很多啊，折损也不是很多。整体来说，它的清晰度、亮度、色彩的表现，在这个价位段，在这个产品定位的一个范围啊，完全可以接受，还是一个比较好的水平的。并没有说这个机器不是 Pro Max 而在屏幕上大砍一刀啊，给到的基本上就是 Pro Max 的同款了啊。好，然后我们看一下扬声器呢，上下立体声对称式的啊，两颗都是一样规格的1115X，虽然不如1115E，但是两个1115X的两个对称的扬声器，它的影音效果也是给到不错的一个选择啊。那么它的这个方案还是比较成熟的。那么在这个大屏手机上呢，也要给到你一个不错的游戏，包括音画的一个表现。所以说，我觉得如果你喜欢用这种大屏手机啊，看影音、看视频什么的，它的效果应该还是不错的啊，外放还是可以的。好，然后呢，核心性能的部分，第5代骁龙8至尊、X 轴线性马达、陀螺仪啊，包括 LPDDR5X、UFS 4.1这些该给的都给了。性能3件套没有任何的问题，长周期的使用想用好几年也是可以的。那我觉得像这种没有背屏的手机算是更加实用啊，加上这样的一套配置，估计很多人会喜欢这样的一个机器，打算用好几年的估计也是有的，对吧？那这种机器通常就不用担心它的性能日常卡不卡了，是吧？然后它这个澎湃 OS 3.0 是吧？今年也优化了很多，马上也要出 4.0 了，是吧？就慢慢等吧。然后我们看一下，它还支持到一个信号放大器啊，小米这个 T1，就其实别家也有这个东西啊，我就不多说了。那整体来说，它就是一个旗舰机的配置，对吧？但是它并不是走性价比路线的啊。如果是纯性价比，还得看红米的产品啊。这个小米17 Max 呢，各方面的料堆的还是可以的啊。好，我们接着往下看，电池呢，没有了背屏之后呢，电池就可以增加了，对吧？它就可以少占一些地方。8000毫安时，8000毫安时什么水平呢？一天充一次是没有什么电量焦虑的，而且除了有线快充，还给到50瓦的无线快充啊，就是该给的都给了。你在小米汽车里啊，也可以给它充，是吧？就在支持无线充电的那些车里，那个槽里是吧，都可以给它进行无线充电啊，是没有什么问题的。还支持有线反充啊，比如说别人的手机没电了，临时把你的手机当个充电宝插根线上去，你还可以反过来给它补点电啊。那么这个电池还是比较大的，硅碳负极电池。平时呢，有线充电大概就是1个多小时的时间啊，1小时10几分钟就能完全充满了啊，大概就是这样一个水平。充电速度呢不会特别的快，因为是高硅含量的16%，一般都是单电芯大密度的这样一个电池。那我觉得首先续航是得以保证的，容量很大啊，确实是要比一些比如说摄像头啊占的空间很大，或者说其他的配置占了空间的，比如说 Pro Max 啊 Pro 的它那个背屏，对吧？那么它就减少了这些空间，可以塞更大的电池。好，接着往下看啊，摄像头的部分呢，虽然没有 Pro Max 强啊，但是呢，我觉得基本的素质是可以达到的。比如说它的主摄用的是三星 HP9 啊这样一个2.1像素的摄像头啊，而且是7P， 那我觉得还可以的。主摄就已经算是能够满足大多数人需求了啊，可以拍得非常清晰了。比如说拍远一点也是可以的。然后长焦给到5000万像素啊，然后也给到一个1/2这样的一个大底 f2.4 啊，就是说这个摄像头吧，它的规格其实不是很高，但是它也能拍15厘米的一个长焦微距啊，3倍潜望长焦嘛，这个规格其实不是很高，但是呢，日常是完全够用的啊。拍远一点，拍近点，它这个镜头其实都能满足了，就是它这个主摄和长焦已经给了，然后还有一个超广角啊，5000万像素的超广角，整体来说还可以吧。就是说你要是跟那种顶级旗舰的拍照手机比，其实还是要差一点的啊，比如说超广角和这个长焦可能还会稍微差一点，2.1像素还行啊。但是你要是跟一些性价比手机去比的话，那它就强太多了啊，因为它属于一个全场景覆盖啊。最重要的是，在你想拍的时候都能拍到一个比较清楚的照片，拍远、拍微距它都可以做到啊。那录像方面呢，就是4K 60帧都是可以拍的，然后8K 也能拍30帧啊。虽然很少人用得到，但是4K 60帧、120帧它都能拍啊，就是能比较好，有高帧率的。然后我们看一下自拍镜头呢，略逊一筹吧，因为自拍镜头只能4K 30帧啊。虽然说对于大部分人什么聊天啦、自拍啦什么的也
都够用啊。但是你要是说能支持到 4K 60帧就更好啊，可能是这个摄像头跟它没有完全匹配这么高的帧率啊。虽然是3200万像素啊，但是这个规格还是稍微低一点，因为现在很多人都喜欢拍 vlog 嘛，自拍录像也有啊，就是最好还是能够支持到一个 4K 60帧，不知道能不能通过固件升级啊，这个就不太清楚。要是系统能够升级优化一下就更好啊，因为毕竟骁龙8至尊呢，它是最新一代的高端芯片，它的算力是足以支撑 4K 60帧以上的规格的，毕竟后置都能拍 8K 了啊。但如果是这个摄像头本身支持不到的话，那就没办法了，就是自拍摄像头这里的规格就不是很高，但是后置的镜头呢，已经要比性价比的手机拍照强非常的多，而且它有徕卡标它能支持徕卡的那些影调，这样个就比红米的要强了，是吧？好，接着往下看，那么户外的一些使用场景呢 ，IP68 级别的防尘防水，不小心呢泡到水里面了半个小时之内把它赶紧捞出来，还是比较安全的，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WiFi 7、蓝牙 5.4最新的规格都是支持的，然后支持到3频北斗、双频 GPS， 虽然北斗不是4个波段，但是3个波段呢，大部分的情况已经完全够用了。GPS 是双频的，那么这个手机它整体上还是支持到一个比较高精度的手机导航的。如果说你依赖手机的导航，步行、骑行、开车的话，它也是都可以满足你的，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但是让我觉得有点遗憾的是，没有 5G 的 N79 频段这一刀还是砍了，那么这个是节约成本的没有 N79 频段呢，在一些比较人流密集的场合，我经常说到，比如说演唱会这种场合万人体育馆什么的，那么这种情况下，你的网络可能没有一些支持 N79 频段的手机稳定N79 频段属于一个 5G 一个高频的一个网络，有就是要比没有好的。虽然说你日常的体验呢，可能用不出来多大的差距，但是这个东西是成本作为一个比较高定位的手机，是吧？小米17 Max 实际上在小米数字系列里面的定位是并不低的，虽然不如 Pro Max但是它也是一个比较不便宜的手机了17 Max 在数字系列里面的，也支持到多功能 NFC、红外遥控这些该有的还是有的。而且这个手机给到气压计可能很多人喜欢这个跋山涉水的气压计，对你们来说看海拔什么的还是蛮有用的，是吧？所以说基本上覆盖全场景的使用，唯独就是没有 N79 频段是略有遗憾的地方，但是有的人在乎，有的人不在乎，对吧？但是我觉得还是有更好好，然后接着往下看呢，澎湃 OS 3当然了也是支持到跟苹果的设备进行互联互通，我就不多说了，无论是苹果的笔记本、平板还是手机，他们之间都可以高效的互联，因为别家都做了这些生态的东西，我就不多讲了，每家现在都开始兼容好，然后呢，因为呢很快澎湃4就要出来了，但是现在呢预装的还是澎湃3，估计后续也是可以升级的。那这款小米17 Max 呢，就跟大家说完了。我觉得这个机器我蛮喜欢的，让我看到了一点以前的影子，就是 Pro Max 之前的那种感觉就有了是吧？我觉得还是整体偏实用的一个机器，基本上没有太大的短板除了没有 N79 频段之外，日常也用不到，是吧？大部分的场景可能用不到 N79。我对这个机器本身的配置呢还是比较满意的，我会把它挂到评论区，喜欢什么配置、什么颜色都可以自己选。希望这期视频能对你们有所帮助，可以给我点点赞、点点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